试试妈妈的新手链。孙子，你还在屋里捅啥呀？赶紧出来！完了，这不折了吗？今天咋这么粗？这不还让大媳妇出来？这不是小事儿吗？闲着闲着，帮你干点什么？这是的。哎呀，糊了！你净玩这。那我帮你。哎呀，行啊，中了，你快放下，快放下！这个用干啥呀？这个我真会用不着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，真会使，放多少来着？至少放2勺，让我洗不干净。人家特意买的什么玩意儿洗衣机？这个热水泡沫镜技术可以产生超微泡，深层垃圾物质，还不洗，可干净了，都干净多。是剩下的日本滚动洗烘一体机，有双击除螨功能，除螨率高达99%，洗好衣服直接就能烘干，还有除屑净烘技术，毛发呀纤细这些都能过滤掉的。要不然干什么的？爸爸，要是有一天我犯错误了，你能给我兜底儿吗？那必须的，这一块我跟你说，方方面面的，爸爸肯定给你兜底儿。我告诉你，别，这我给你妈买的那个礼物吗？得了，我给你兜个屁。